哦，大家好，我是那个从政不行医哦，施政被人批的柯批啊。今天呢又来跟大家这个网络直播了哈。不过今天呢换一个特别的，我请到一个特别来宾哦，跟大家一起来直播哦。那但是哦，其实我是有事情要请教他。通灵少女谢雅珍，哦，欢迎欢迎！不要走，沙门大！市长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谢雅珍。是啊，找你来这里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听说你有灵异体质啊，所以说有些事情呢，想要请教你一下。我跟你讲，市长，你这样多太夸奖我了。我平凡的高中生，但有些事情你可能刚好就是算不到。不是啊，我最近呢运势很差了，所以要问你啊，什么欧拜个处理不当也被骂，跟中央一直骂来骂去，然后还有那个推行半夜的那个无人公车啊，说会吓到人啊，叫我说7月快到了别乱搞，然后跟老婆最近有吵架，最近呢运气真是背到极点，所以说请你帮我来这个算一下运势啊。我帮你算一下。舌头伸出来，我看一下。耳朵你们很干净啊，手那个。拜托，我是来算命，不是请你来看病。不是啊，我大概帮你算了一下哦，你过一阵子就会好了啦。你不要跟我讲那个烂梗啊，这种笑话我听过了。说有一个人去算命，然后算一算说都很倒霉，然后他过了几天哦，然后他就会慢慢习惯了。对。要跟我讲这个了，我不是要跟你讲这个，你过几天你就会走大运了。真的？那事业运、财运、爱情运怎么样？你走的是2017四大运。拜托，怎么还在讲笑话啦？对不对？不过最近讲到这个四大运我为了四大运我实在是都没有睡好，没有睡好就不会打呼啊。结果我没有打呼结果变成我老婆睡不着，说什么我如果没有听到我的打呼声她就睡不着。结果万一如果我比她先走的话，她不就一辈子都睡不着？市长，你要问的是不是说你会先走，还是你老婆会先走？没有，这个不用，这个还是别说好了这个说出来伤感情对不对？我们赶快来看看网友在说什么。网友说打呼太严重会丧命，真的假的？这个我知道。这个打呼会丧命当然是真的啊。每次我在打呼的时候都会把我老婆吵醒。然后吵醒之后，我老婆都会跟我说：“你的打呼真的是吵死人了！哇，你看打呼都能够吵死人了，当然会丧命了。”那这样说起来的话，市长的老婆应该是有通灵体质，跟我一样。他说你的吵死人，不是那个吵死人，是真的吵死人。拜托，应该有那个。让我来！不要！鬼月到了，不要乱搞不要乱拉，不要再讲这个算我们。让我来！不要，没有什么事情这个不要。好了，我们还是言归正传我都以专业的这个医师的身份来跟大家分析为什么这个严重的打呼会丧命因为这个你有没有看过人家打呼是这样，然后就停止，我有看过这种猪就是这样死的，不是的，猪是这样活下来的。猪就是这样活下来的。不对，刚刚我形容那种打呼就是俗称的呼吸中止症就是你睡到半夜的时候，你忘记呼吸，然后当然就会丧命了，是这个意思。所以说有这种症状的人最好赶快就医。可是这样也蛮奇怪，我这样跟网友讲，等于有讲等于没讲，对不对？那也不对我难得觉得市长你讲话就是蛮认真跟严肃。我来之前认真的帮你求了一个事签真的那赶快拿给我看一下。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诗签写说：有菌无水，种无米，永无利，以病当头。这怎么感觉怪怪的？什么无水无米什么以病当头，这个感觉好像不吉利耶。你错了，这是上签。上签我解释给你听有菌无水，它就是酸，你可以懂吗？酸痛的酸对。这个看那个。种无米就是中。粽子去掉米就变成中。永无利，以病当头就是痛。
哦所以3个字加起来就是三中控。神明叫你去选总统啊！拜托你不要乱讲啊，谁派你来的啊？对不对？我才没有要选呢，要不要算了，叫郭董去算了。不是我讲的，网友也在说，只要被郭子乾模仿过的人都会被拱选总统，真的假的？不然很简单，叫郭子乾去选啊。